人家老小的感冒，千万别急着去乱买药，其实备上2个药就够了。现在流感爆发，家里老人孩子爱中招，动不动就发烧咳嗽，去药店买药呢，会给你一堆药，什么中药啊、西药，五花八门。其实啊，你就记住这2个药。第一个，小儿肺热、咳喘、口服液，不管是流感季节各种病毒引起的孩子咳嗽，还是日常孩子风热犯肺所引起的反复咳嗽，只要是那种口干口渴、咳大黄痰的肺热咳嗽的，都可以用到它，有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功效。同时也有研究显示，它对多种常见的呼吸道疾病也具有一定的抑制作用。家里有孩子的都可以备上。第二个，风寒感冒颗粒，可以解表散寒，适合风寒感冒引起的头痛、鼻塞、流清涕等情况。除了备药之外，现在这个季节要注意好防范。放寒假了，少带孩子去人员密集的地方，记住了吗？